想不到，齐先生躲过了绑架，终究还是没有逃过火灾啊！好了，赶紧把尸体送停尸房吧。曹凡，爸爸，诸位，事情既然已经这样了，我们现在的当务之急就是赶紧确定死因。好了，我决定上去勘察现场。怎么样？有什么发现没有？现场发现蜡烛的残留。蜡烛哪儿发现的？在这儿。原来事情是这样的。我说大勇啊，你怎么什么案子都那么快下结论啊？那是当然了，我是谁呀？我冯大勇一向有着敏锐的判断、缜密的分析和10多年从警的经验。可是啊，每次他的判断都是错误的。那是过去，这次绝对不同。诸位，听我说，这场大火完全是一场意外。为什么呢？听我解释给你们听。那蜡烛是放在这里的，而窗户是开着的。窗户开着，那么风就能吹进来，也就是说，风可以吹动窗边纱质的窗帘。纱质的窗帘非常容易引火，只要轻轻碰到蜡烛上的火苗，一场大火就不可避免了。而此时齐先生躺在床上酣然入睡，完全没有察觉到大火的发生，所以他没有来得及在大火刚刚发生时自救。等到他后来被烟呛醒，想要自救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说的不错啊！哎，谢谢，过奖。所以说，事情已经非常清楚了，齐沧海先生的死亡完全是一场意外。大勇啊，你错了，这不是意外。你们仔细看看，齐先生死亡的时候的动作，是不是有点问题啊？有问题？哎，死人还有规定动作啊？我知道了，你的意思是说，一般人在临死的时候应该垂死挣扎，而从这个轮廓上来看，他好像静静地躺在那里。没错。按照常理来说，一个人遇到大火的时候，本能反应应该是拼命地往外爬，而不是像现在这样平躺在床上。说不定人家没有力气了，爬不动啊。我说大勇啊，你不要小看人类的本能求生反应。就算一个人要自杀好了，在死的那一刻，他也会拼命挣扎，拼命求生。你们再仔细想想，一个人被大火烧的时候，那种感觉是那么痛苦。不要说人了，就算连小猫跟小狗都会想尽办法拼命往外爬。而齐先生完全没有这个动机。哎呀，螳螂，你啰嗦半天，到底想说什么？说清楚啊！我想说的是，这不是意外，而是他杀。他杀？对。所以说，在发生大火的时候，齐先生已经死亡了。这场大火只是掩人耳目的一个手段而已。哎呀，这些都是你的主观臆断，不足为凭。那你的主观臆断就足以为凭吗？我是警察，我是侦探，我的结论就是官方定论。我的工作就是推翻官方定论。你好了，先别生气。我呢，也不是要你那么急的相信我。不过你放心，我会找到证据，让你不得不信的。哼！我现在只有一个问题：火灾发生的时候，你们3个在哪？我们都在客厅里。都在客厅。是啊，今天老爷睡得早，我们又睡不着，就在下面聊天，谁知道就起了火了。螳螂，听到没有？
所有人都是无辜的，他们3个互相都能证明自己没有去放火，所以说这根本就是一出意外。这是家里面除了你们3个，还有没有别人？没有，佣人还有管家，他们住在院子另外一边的小屋里。哎呀，行了，螳螂，知错就改，不要死撑啦。根本就没有人能去卧室放火。螳螂，你是不是觉得我爸是被谋杀的？全天下只有他会这么认为哦。我没有问你，我只相信螳螂。美伦，这件事情比较复杂，再给我一点时间，我会给你个真相的。如果我爸真的是被谋杀的，你一定要帮他报仇。美伦，你别难过了，我小子向你保证，不会让凶手逍遥法外的。螳螂，我的案子最终也指向了齐沧海，所以我决定从今天开始和你一起查案。你别添乱了，你先回事务所，等我查到真相之后，我再告诉你们。你不跟我一起查是不是？那好，我自己查。哎，不许乱来啊！那就合作。好吧，但只能听我的啊。看情况吧。有件事儿我不知道当说不当说。你说。吃晚饭前，谢法官来找过老爷，而且他们还聊了好长时间。谢天红，又是他。怎么齐先生每次出事之前都会见过他？肯定有古怪。怎么了？出什么事了？齐沧海死了。什么？死了？这不可能！我今天才见过他。怎么死的？怎么死的？哇，你好像什么都不知道。怎么死的？这得问你。冯警官，你们是不是误会了？这件事情跟我老公有什么关系？有什么关系？我现在希望他给我解释一下，他最近神神秘秘的在和齐先生谈什么呢？谈私事。谈私事儿？哇，这么巧啊！你一开始谈私事儿，他就遭遇绑架，紧接着命丧火海。命丧火海？天红，是这样的，就在刚才，齐沧海家发生大火，他活活的被烧死在卧室里。谢天红，我现在希望你和我老实合作一点，否则别怪我对你不客气，给你上手铐，把你带回警局。冯大勇，我今天和齐沧海谈过之后就回家了，一直没出来。这一点，我妻子可以作证。我可以作证，我丈夫回家后哪儿也没去过，我们俩一直在家里，直到你们刚才出现。好，我告诉你吧，齐先生已经答应支持我做警察局长。你还想当警察局长？你还想当警察局长？你做梦吧你！现在齐先生死了，嘿嘿，我看还有谁来支持你？不好意思，我活动一下。好了，事情既然调查清楚了，误会解除了，收队。螳螂，这件事情有什么新发现，马上告诉我。放心吧，没事的。早点休息啊，走吧。这个案子真的是太奇怪了，追查到王春来，王春来跳楼自杀，追查到齐沧海，齐沧海又命丧火海。这不奇怪，
奇怪的是，你的案子和我的案子做了结合，这不像是巧合。不是巧合，那又是什么？这就需要我们去查了。只要找到谋害齐沧海的真凶，真相就会大白。妹妹啊，一会儿我和美伦到乡下帮沧海看看墓地，你去不去啊？墓地的事儿不急，等会儿呀，你们也别急着走，有件事我们得商量一下。有什么事情比帮帮墓地还重要？张律师，你怎么来了？是我请张律师来的。张律师，请坐。对，是二奶奶让我立即前来宣读遗嘱、财产分配的。爸爸尸骨未寒，你就分配遗产，你不怕被人戳脊梁骨吗？你这叫什么话？我是按照规则来行事的。老爷去世了，我们作为他的家人，分他的遗产，这有什么不对的？妹妹，是你的遗产，总是你的，他不会长腿跑掉的。等过几天沧海的丧事办了，再分也不迟啊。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两个人早就对老爷的遗产有想法了。今天不分，谁知道过几天你们两个人耍什么小心计，那我岂不是一分都分不着了？你当恶人先告状了？你这么激动，你说你不是做贼心虚是什么？三位，你们别吵了。既然齐沧海先生已经死亡，那宣读遗嘱、进行财产分配，确实也是应该的。那我就现在开始了啊。按照齐沧海先生生前意愿，经本人以及大东律师事务所李辉律师共同见证，订立遗嘱如下：齐沧海先生名下的遗产共分3块，位于圣约翰路30号的住宅1处，大江南纺织有限公司100%的股份，以及外滩瑞士银行内的一个保险柜。保险柜藏有齐沧海先生多年来积蓄的现金、外汇以及黄金，现分配如下：位于圣约翰路30号的住宅归原配妻子陈子珊及女儿齐美伦共同所有，大江南纺织有限公司100%的股份以及外滩瑞士银行内的保险柜归侧室吴心如所有。听见了没有？听见了没有？除了这栋破房子，什么都是我的。不可能，爸不可能这么分配的。美伦小姐，这份遗嘱是我跟李辉律师共同见证，还有齐沧海先生的手印和签名的，这是有法律效应的。美伦，算了。妈，我不是为了钱，我是不想让他奸计得逞。谁是奸计了？这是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的，就是老爷的意思。老爷刚去世，你就想造反是吧？这份遗嘱也太奇怪了。还有那个二奶奶，怎么看都不像讨齐沧海欢心的那种人，怎么可能把遗产都留给他了呢？而且，他那么急着分遗产，好像早就知道遗嘱的内容了。难道这跟齐沧海的死有关？根据正常的判断，肯定有关。你说这个张律师会不会和二奶奶是同谋？等会就知道了。你们不可以进去，你们不能进去。张律师他们。两位是？张律师，有件事情我们想找你谈谈，想要跟你谈的是有关齐家遗嘱的事情。遗嘱我刚才已经当着你们的面宣读了，还有什么可谈的吗？我们想要知道的是遗嘱的细节。对不起，作为一个律师，我不能透露这方面的细节。张律师，我也是一名律师，我非常清楚作为律师的职业道德，但这所有的职业道德都要建立在一个原则上，那就是维护法律的公正和社会的正义。两位请坐吧。好，是这样的，张律师，我们有充分的疑点，怀疑齐沧海先生是被谋杀的。
如果你能提供一点点线索的话，对我们的案情将会有很大的帮助。我相信，作为齐先生的律师，您也不希望他死得不明不白吧？齐先生，你这么急的要我来，肯定有什么要紧的事儿吧？我想修改遗嘱。张律师，喝茶。哎，好，谢谢。你打算怎么样？我打算把我公司的股份还有银行的保险柜都给美伦，房子给子善。那二奶奶呢？1分钱都不给她。你一定想知道这是为什么吧？不，作为律师，我不需要知道原因。你帮我做律师有20多年了，也算是我的家人，我就是告诉你也无妨。通过这次我被绑架，我才真正看清我的家人谁跟我最亲。美伦为了救我，四处奔波，甚至愿意牺牲自己。她理所当然应该得到我所有的遗产。我明白了。不过修改遗嘱需要上份遗嘱的2位证人在场才行。现在李辉律师正在南京出差，我回去就通知他，等他一回上海，就帮你把遗嘱给改了，好吧？那我先走了。没想到，当天晚上，齐先生就命丧火海了。所以说，你在齐家宣读的那份遗嘱，是上一份了。对。由于齐先生意外过世，那份遗嘱已经没有办法按他的意思修改了，只能宣读上份遗嘱。这份遗嘱里，二奶奶的获利是最大的。那二奶奶知不知道这份遗嘱她获利最大？知道。当初立遗嘱的时候，二奶奶还过门不久。齐先生对她非常痴迷，亲口告诉她，以后遗产都会给她。这样一来，这件事情完全讲通了。你想，二奶奶知道这第一份遗嘱她是最大的获益人，所以在齐沧海被绑架的时候，她并没有尽心尽力地去救他。她认为只要齐沧海死了，她就可以顺利地拿到遗产。但是她没有想到，螳螂却把齐沧海给救了出来。齐沧海获救之后，他看出了二奶奶的真面目，同时又被美伦给感动了，所以他要立一份新的遗嘱。不料这件事情又让二奶奶给听到了，所以他当然不会甘心。这个时候，他会做什么？让齐先生马上死掉，来不及改立遗嘱。没错，他先杀害了齐沧海，然后用火灾来掩饰，让我们认为这是一场意外，然后要求按照遗嘱来分遗产。他的目的很明确，他就是怕夜长梦多，想赶快拿到钱离开上海，甚至离开中国。就算以后真相大白了，警方也鞭长莫及。螳螂，你觉得我的推测合理吗？我们希望2位以齐先生直系亲属的身份，向警方提出要求，对齐先生的尸体进行解剖检验。不行不行，沧海已经烧成这个样子，已经够惨的了，还要解剖，那不是连全尸都没有了吗？不行，我们这样做也是为了寻找真相。我相信你们也不希望齐先生死得不明不白吧？你们不是查到了什么吧？哦，我们只是怀疑而已，所以才要进行检剖。我们希望以科学的角度查明齐先生真正的死因。你们2个到底安的什么心啊？连一个尸体都不放过，你们还嫌老爷遭的罪不够多吗？你干嘛这么激动啊？你安的什么心啊？你这话什么意思啊？我告诉你，老爷明天就要入土为安了，谁都别想动他的尸体。这个事情
不是你一个人说了算。我相信螳螂，如果真的有必要尸检，那就尸检吧。那好，现在这件事情的赞成和反对是1比1。姐姐，姐姐呀，我知道你平时不喜欢我，觉得我事事为自己着想，又贪钱又爱慕虚荣的。妹妹呀，你看你说什么呀？不，姐姐，我一点都不怪你，是我做的不好。你要是这样想，我一点都不怨你。可是，在这件事上，妹妹真的是为老爷着想啊。你想，老爷要是真的被开膛破肚了，哎，那多惨呀！哎呀，说不定还变成孤魂野鬼了，保不住哪天来找我们算账。妹妹，这事儿不能答应。妈，你别听他的。你二妈说的对，迷信。谁迷信了？现在开膛破腹的是我们丈夫，又不是你，你当然不急了。这事儿啊，我也不能答应，还是让沧海啊入土为安吧。这个二奶奶想尽一切办法阻碍我们寻找真相。她不是凶手，谁是凶手？哼，螳臂挡车，他是挡不住的。你又想违反游戏规则？你可以不参与啊。哎，狼哥，哎，东东，你现在怎么那么惨啊？被调到太平间来？说到我就气，还不是那个冯大炮，他故意排挤我。冯大炮，什么时候多一个绰号？狼哥，你也知道，他这个人啊，就是嘴会说话，左一个推测，右一个分析，满嘴放炮。他不是大炮，谁是大炮？哦，哎，你们俩果真在一起了？谁跟他在一起了？怎么可能？在你个头啊！我品味那么差吗？不过我觉得你们俩还是蛮配的呀。配你个头啊！哎，齐沧海的尸体是不是在里面啊？在啊。行，方便吧？狼哥，这个还真不方便。哦。那现在呢？方便了吗？很方便。方便就好。狼哥，快进快出，时间不要太长了。教授啊，我想请教一下，齐沧海的尸体是哪具啊？啊，是这样的，有件事情想请你帮忙。什么事？这是我们2个人共同的案子，干嘛每次都让我拿钱啊？好搭档嘛，别计较那么多啊。我怎么这么倒霉，摊上你这么破搭档？你们2个有什么事商量？啊，没什么事请出去啊。是这样的，教授，我们想请您帮忙，帮助我们解剖一下齐沧海的尸体。哎，拿起你的臭钱啊！不要害我！走，出去！教授，这样总可以了吧？啊？那好吧。好。怎么回事？1分钱都不给我留啊！听着，在上海永远要记住一点：如果有人不收你好处的话，不代表他有原则，是他嫌不够多啊。你说的当然轻巧了，你根毛不拔。我告诉你，这个案子结束之后，你我的账一定要算清楚，1人1半，你1分都不能少。好搭档，你计较那么多干嘛呢？醒醒，怎么样了？大勇哥，快，他们就在里边，快去抓！谁说了算？当然是你了。那就闭嘴，看看他们搞什么名堂嫌疑。喂，你干嘛？别看我长得帅，吃我豆腐吧？臭美吧你，太恶心了。哎，
我可告诉你啊，你不是我喜欢的类型，你在我心目中属于那种属于哪种？有胸部的男人而已。什么？你形容我这种窈窕淑女为男人？别吵了，有情况。怎么样，教授？你们看，这个齐沧海咽喉处一点招伤都没有，这代表什么？这说明在大火之前他已经死亡了。因为死人不会呼吸，所以啊，他的咽喉处一点招伤的痕迹都没有。好，那麻烦你帮我写份报告，好吧？太好了，有了这个报告之后，可以证明齐沧海确实是他杀，而二奶奶有这个作案动机。我马上报警，让他们逮捕二奶奶。可是我们现在只知道二奶奶的杀人动机，还缺乏证据。事实证明得很清楚了，二奶奶是为了阻止齐沧海改遗嘱，所以才杀了他。他完全有这个杀人动机，而且齐沧海被绑架的时候，二奶奶不顾一切的想要报警，可以证明的，他早就想要他死啊。大勇哥，到底进不进去？进个头啊进！走，去哪？撞人呢，没吃。哼，猪头就是猪头。慢一点儿，你别给我磕碎了，里边都是水晶器皿。妹妹啊，你不用那么着急的搬走嘛，等沧海入土为安了，你再搬也不迟的。不必啦，怎么说这房子也是老爷留给你们俩的，我就不跟你们争了，人家都要说我闲话了。你想到哪去了嘛？妈，你别跟他多说了，他就是想快点搬走去过自己的好日子。这个家还有爸，在他心里早就没有位置了。你这个孩子啊，就知道没大没小的。反正我今天搬走了，也管不着你了，你爱怎么着就怎么着吧，啊。哟，冯大队长，这么晚了，怎么肯来闪光啊？你干嘛这样看着我？天网恢恢，疏而不漏。今天我就要当众揭穿你这张画皮。男人，给他上手铐。干嘛？哎，这是干嘛？怎么了？警官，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吴心如，你涉嫌谋杀齐沧海，现在正式逮捕你。不可能，这里边绝对有误会。姐姐，你快帮我解释解释。有误会回警局说吧。带走。姐姐。车来了！好，冯队长，您倒是说说案情到底怎么回事啊？马上向你们通报，带进去。一半来了，还是个女的。我是冤枉的，他诬陷我。带进去。冯队长，您倒是说说吧，冯队长。说说吧，冯队长。诸位记者朋友们，经过冯大勇这些天来的明察暗访，细心的剥茧抽丝，缜密的分析以及毅然决然的判断，齐沧海先生这一案已经被我彻底的查清楚了。在这里，不好意思，在这里，我谨怀着非常沉重的心情向大家宣布，齐沧海先生的死，并非死于意外，而是死于谋杀。谋杀？这是一场惨绝人寰的家庭悲剧呀！齐沧海先生的侧室吴心如这个恶毒的妇人，为了得到更多的遗产，残忍地杀害了齐沧海先生。冯队长，您又破了一件大案，是不是对空悬的警察局局长职位也有所想法呢？著名的军事家、政治家拿破仑先生曾经说过这么一句话：
不想当将军的士兵不是好士兵啊。所以，冯某个人呢，当然是非常希望能够接任警察局长这个职位，而且以我在警界10多年摸爬滚打的丰富经验来说，比某些只会空谈的外行人更是适合。冯队长，您是影射谢天红吗？我可没这么说，你们可不许瞎写啊！这个姿势可以吗？张华董，大勇啊，哎，坐。谢谢华董，谢谢华董。大勇啊，破获了这个案子啊，可是大功一件呐！你是为警局争光，为华界立功啊！华董，您过奖了，过奖了。其实，身为一个十分有正义感的警察，这些都是我分内的职责。只是希望华董您今后要多多栽培呀。好说好说，哎，只不过你是不是确定那个吴新儒是真正的凶手啊？可千万别搞错呀！绝对不会。华董，您放心，身为上海滩头号神探，对这种小案子，我有200%的把握。好啊，那我就放心了。冯大队长，你看我们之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坐下，坐下。到了监狱里，抵赖是没有前途的，你还是赶紧把你的罪行抖清楚，才是正道。关键是我没杀人，你让我说什么啊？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你不说，好，我说。你年纪轻轻就嫁给齐沧海是为了什么？难道是为了爱情？鬼才会相信，当然是为了他的钱。所以，在齐沧海被绑架的时候，你完全不顾他的安危，非要报警请我抓贼。这摆明了就是要让绑匪撕票，是不是？不是。后来齐沧海获救了，要更改遗嘱。你怕得不到遗产，于是就丧心病狂地杀害了他。我没有。坐下。后来你又制造了失火的假象，试图以此来掩盖罪行。一切都已经这么清楚了，难道你还想抵赖吗？胡说八道！你有证据吗？你这就是在胡猜。这不是胡猜，这是推理。喂，你做得很好，现在打开抽屉。看到了。去大东银行，有一个保险柜是你的。好。哎，经理，请坐，请坐。不要打开保险柜。哟，是您啊！来，请跟我来，来，这边请，这边请。来，这边。您先坐。这是您的东西。好。
张律师啊，看来这个钱还真不少啊！你一定做过什么惊天动地的事情，才会拿到那么多酬劳。你们在跟踪我？凭什么？我犯了什么事儿啊？你犯了什么事，应该是由你告诉我。至于我为什么跟踪你，因为我怀疑你啊。凭什么怀疑我？别那么紧张。来，我们坐下来，好好谈谈。来，别拍了，拍张照。来，小三，下一个，下一个。哎，好嘞。张律师啊，你记不记得你跟我提过那个李辉律师啊？修改遗嘱需要上份遗嘱的2位证人在场才行。现在李辉律师正在南京出差，我回去就通知他，等他一回上海，就帮你把遗嘱给改了。你跟我说了，他去南京出差，后来我查了，他根本没有去南京，而且他不知道齐沧海要改遗嘱的事情。很显然的，你并没有通知他。啊，可能跟李辉的秘书有误会吧。反正我以为他去南京了。狡辩！你眼神涣散游离，你分明是在说谎。你们到底想知道什么？你们不是已经抓到了杀齐沧海先生的真凶了吗？还缠着我干什么？可是我认为，齐家的二妈并不是真凶啊。为什么？难道他杀人动机还不够？如果齐家的二妈真是真凶，那这个凶手也太嚣张了吧！他刚刚杀完人，又迫不及待地分遗产，这不合乎情理。他至少要掩盖一下吧。那你们为什么不通知警察，还让人抓他干什么？张律师啊，是为了把你引出来啊！既然你把所有的罪都推给二妈了，那我就顺理成章让冯大勇把他给抓起来，让你以为大功告成了，结果你就放松了，狐狸尾巴露出来了吧？你怎么这么肯定？冯大勇一定会抓人抢功？冯大勇这个猪头，我跟他共事那么久了，我会不了解他吗？他想当警局局长呢。齐沧海这个案子是个大案子，他一定会抢的。那如果二妈真的是凶手怎么办？那就宣布这个案子了结了，这样也好，我们也可以省事了。其实，事情不是你们所想象的那样。哦，那是怎样？齐沧海也是被火烧死的，这两者之间肯定有很大联系。小三，拍起来！不，事情不是这样的。那是怎么样呢？你解释给我听啊！是这样的。张律师，张律师，真相是什么？
滥用职权，虚当好人，冤枉好人，到此这个你帮我就算了，我要告得你们警察系统关打我！吴小姐，吴小姐，实在抱歉，实在抱歉，这完全是一个误会啊！其实我一直也不相信，像你这么美丽善良的女人，怎么会杀人嘛？呸！像你这种恬不知耻的警察，简直就是你们警局的败类！吴小姐，败类！吴小姐，冯大勇，这次抓错人，高层很有意见，我没有别的办法，只能开除你。啊，华董，你不能这样绝情啊，张华董！这么多年了，我在警局没有功劳有苦劳，没有苦劳有疲劳啊！华董啊，你不能这样一棒子把我打死啊！我冯大勇上有老下有小，我也不容易啊，华董。别哭了，别哭了！哎呦，我的衣服！华董，你不能这样，你知道吗？这么多年来，我一直视你如我亲生父亲一般，你就是我爹，你就是我亲爹呀，华董。只要能让我留在警局，我不当局长了。你还想当警察局长？我在警局留下扫地也可以啊，华董，我求你了，不要开除我呀，华董，不要开除我，求求你了。行了，行了，行了，起来吧。华董，你要是不答应不开除我，我死也不起来。好，好，好，我帮你上面去求求情，行了吗？起来吧，华董，谢谢华董，谢谢张华董。好了。看什么看？干活！干活！螳螂！我现在是越来越糊涂了，这张律师到底是不是凶手啊？他不是。那到底会是谁呢？开枪打死他那个人？也许这个凶手背后还有另一个人。我觉得呀，这整个一件事情就好像是一盘棋，而这个张律师只是其中的一枚棋子，在背后有一个很厉害的人在下这盘棋。也许我们三个都有可能是棋子。我们三个？没错。你想想，那个杀手可以杀死张律师，同样的也可以杀死我们，为什么他不这么做？我哪知道啊？因为他想利用我们三个棋子替他做一些事情，而那把钥匙就是留给我们的线索。你把他说的那么厉害，那他到底想干嘛？还没有找到真相之前，我也不知道他想干嘛。小三，你再仔细看看钥匙，看有什么端倪。这钥匙我见是见过了，但是好像是开16铺码头那些储物柜的。哦，我看看。还有什么可说的？他差点害死我，我做鬼也不会放了他。我说大勇啊，我什么都没叫你做，谁让你自己抓齐家二奶奶的，关我屁事啊！你还狡辩？你自己耍的什么鬼心眼儿？你心里最清楚。我告诉你，今天不是你死就是我。等等，情绪暴躁要置人于死地，可以控告你意图谋杀罪。你闭嘴！你信不信我连你一起告我？身为警务人员不听劝告反而违心不记者，可以控告你滥用职权罪。小三，你是证人。对，我是证人，我也是证人。你们三个耍我是不是？最后一条，无端联想可以控告你诽谤罪。哈哈，冯大勇，你死定了。你，还有你。你们三个串通起来耍我，你们三个欺负我，你们！大勇，大勇，大勇，别这样了，你别碰我！哎，
别怪我没提醒你啊，张律师不是真凶，他只是个牺牲品而已。螳螂，都怪我有眼无珠，错认了你这样的朋友。你其实是想拿我做你的牺牲品。行了，你别再哭了，行吗？我告诉你，如果张律师真的是真凶的话，那杀他人又是什么呢？你别以为世界上只有你最聪明。我告诉你，杀他的可以是任何人，他仇人，他债主，或者他搞了人家老婆。连搞他老婆都出来了，联想力也太丰富了吧！总之，真凶就是张律师，齐沧海被杀案已经到此结束了。还有，你会后悔的，你知道吗？咱俩的朋友关系到此也结束了。哎，早就该结束了，猪脑袋！这么多柜子，哪个才是啊？就是啊，你试试这个，这有点像。小三，在这儿。你怎么知道在这儿？这里大部分的储物柜都是经常使用的，只有这个布满了灰尘。很显然的，他很久没有使用过了。小三，契约？契约写的什么？这上面记录了齐沧海和盛宁帆3年前做的一笔交易。盛廷帆？齐沧海还认识盛廷帆？他们不仅认识，而且还联手起来做假账。他们侵吞了杜百龙的鱼虎图，这上面记载的很清楚。他们21天做5，把那1000万给平分了。鱼虎图？黄姐姐，那不是你的案子吗？看来这个精神病院的梁坤并没有骗我，齐沧海果真是鱼虎图案的主谋之一。不过我万万没有想到，他还会有这样一段经历。看来那个张律师早就料到了会有被齐沧海灭口这一天，所以他留下这个证据。一来，他可以威胁齐沧海不能动他；二来，就算他死了，他可以报复齐沧海。等等，照你这么说，杀死张律师的是齐沧海，可是他早就死了。这我也还没想明白。不过照理来说，应该是齐沧海。但事实证明，不可能是齐沧海。他到底是谁啊？好了，黄雀，有了这个之后，你的案子也结束了。现在事实证明得很清楚，是齐沧海还有盛宁帆联手吞了杜百龙的鱼虎图。你现在只要帮杜百龙打赢官司，从齐家拿回属于他的财产就行了。怎么，你犹豫啊？我跟你说，杜百龙这种人跟什么齐沧海啊、盛宁帆都是一票人，他的钱被人吞了，那是黑吃黑。黄姐姐，你要是帮他打官司，你这不是主持正义，是助纣为虐。哼，我说你啊，小三，什么时候懂得大是大非了？我有感而发。现在齐沧海已经死了，美伦只继承了他那一栋房子，他也是继承人之一。黄姐姐，你要是打赢官司，美伦什么都没了，你安心吗你？我就知道你是为了美伦。不过我们黄律师是讲法律的，他不讲人情的。谁说的？怎么，你也讲人情？我还没有考虑清楚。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和那个什么冯大勇串通起来，不就是想陷害我入狱、独吞财产吗？妹妹，你想到哪去了？我们根本就不是这么想的。你别以为人人都要陷害你，不是每个人都像你这么爱钱的。哈，你们两个人倒有理啦！啊，你爱怎么想就怎么想吧。你想要财产，那就通通给你。但是这幢房子是我跟我妈的，请你马上出去。本来我就是想把老爷给我的财产拿着就算了，可是自从老爷死后，你们两个人表面装的跟好人似的，背后里不知道捅了我多少刀，我受够了我。那好呀，那我就让你们两个人付出代价。从现在起，这栋别墅就归我所有，你们两个人给我现在就滚！你们没有资格继承老爷的财产。你给我闭嘴，你个泼妇！
美伦，你不要生气，这个女人我来收拾。小三，过来，别胡闹。你们还不知道吧？她根本就不是老爷的亲生女儿，就不是齐家的种。太可笑了！我看你是想钱想疯了吧？我想疯了。好啊，那我给你看样东西。老爷根本就没有生育能力，这是医院的证明，你自己看看。什么狗屁证明啊，根本做不了准。再说了，齐沧海这2年没有能力，不代表他生美伦的时候没有。好了，这位小姐，请你对你所说的话负责任。你刚才的话已经严重伤害了美伦小姐。如果你再这样的话，我就要代表她起诉你。好啊，你现在就来起诉我好了。我们上法庭，当着法官、记者的面，把这件事情说清楚。啊！不要！你要财产你都拿去，你要这个别墅也给你。不要，求求你了。妈，她这种女人，你不要理她，你越理她，她越得意。女儿，听妈的，不要。知道理亏了吧？怕大家知道你当年的丑事儿了吧？美伦，我也真挺可怜你的，长这么大都不知道自己的父亲是谁，快好好问问你这个妈吧，你也该知道了。妈，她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都是我的错，都是我的错。老爷，您的电话。哦，好，我知道了，我这就过去。你先吃吧。老爷来电话说他不回来吃饭了，太太，您先吃吧。那你也一块吃吧。沧海又到南阳去，我问他什么时候回来，他都懒得回答我。他的心里到底有没有我？他知不知道我每天都在等他？为了这个工作，也不能丢下这个家不管。像我这样，他给我再多的钱有什么用？一年里连我丈夫的脸都见不到几次。再这样下去，他长什么样，我都要忘了。当时我只想找人倾诉，没想那种事。可是还是发生了。我是记恨自己出了那种事，又怕沧海知道。可是后来，我发现我怀孕了。我一直不知道沧海不能生育，他没告诉过我。我还以为这个孩子是沧海的，可是沧海他是知道的。我在外面拼死拼活的做生意赚钱，我为了什么？还不是为了你，为了这个家吗？我做梦也没想到，你竟然背着我跟别人私通，你还怀了孽种！你说，你对得起我吗？
沧海，都是我的错，我该死。说，你肚子这个孽种是谁的？沧海，都是我不好，要快要罚，要骂要打，都是我不对。好啊，你还敢袒护着他？你不说是不是？你不说，我可以送你去查。可是，你给我听好了，肚子这个孩子必须要打掉。沧海，孩子是无辜的，求求你放了孩子吧！我求求你了，我求求你了！滚！其实不用沧海查，管家当晚就带着行李溜走了。我每天都是在沧海的打骂中度过的。可是有一点我是坚持的，我一定要把你生下来。到了后来，沧海也无所谓了，他讨了小老婆，也就是你二妈，也就不问这件事儿了。接着我在医院生了你，坐月子的1个月，沧海一天都没来看过我。1个月以后，我抱着你回到了齐家。沧海他根本就不认你这个女儿，还在大院子里搭了个小屋，把我们母女俩打发在那儿。这些事情，为什么我一点印象都没有？我只记得小时候，爸爸对我很疼爱。当时你还小，等你慢慢长大记事的时候，沧海对你的态度好像改变了。可能在他的心里也挺喜欢小孩子的，他慢慢的靠近你，而你呢，也整天缠着他，要他抱，要跟他玩儿。等他听到你叫他爸爸的时候，他的心里可高兴了。从此，他再也不提以前的事，还让我们回到了大屋。妈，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呢？妈妈怎么跟你说这些事呢？妈妈，我那么多年来是一直生活在忏悔里，每天吃斋念佛，就是想让菩萨保佑，就是想让这件事永远的过去，永远也没有人提到这件事。美伦，妈妈最对不起的就是你。妈，美伦，妈妈对不起你。夫人，我有个问题，那个管家走了之后，还有消息吗？啊，3天以后啊，报纸上就登了一个消息，说他是喝醉了酒，跌进黄浦江淹死了。美伦啊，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都没用，但是你听我一句，这不是你的错，也不是你能控制的，知道吗？美伦，关于遗产的事情，我想跟你谈一谈。我不想再提了。二妈她想要遗产，就给她吧。美伦，虽然齐先生不是你的亲生父亲，但是你也有权利继承遗产呀。黄雀，官司有的打。当然，这些年
齐先生一直把你当成他的亲生女儿，虽然说他们没有血缘关系，但是在法律上，你就是他的女儿，所以二妈是没有权利剥夺你的继承权的。不，我不想打这个官司。梅伦，你必须要打，你不打的话就便宜别人了。对呀，你真的没有必要放弃你的权利。比起权利、金钱，还有这个房子，我更在意我爸妈的名声。如果你让我跟我二妈在法庭上这样互揭家丑，把这些事情给大众知道，我根本做不到。美伦，你们都不要再提了，这个官司我不会打的。只要能够息事宁人，我愿意放弃继承遗产。这个案子，我从一开始就错了。错在哪儿？我应该从齐沧海的背景开始调查，可是我当时没有想到他背后这么复杂。你认为和大太太通奸的那个管家也是被齐沧海杀的？从他和盛廷帆合作侵吞了杜百龙的鱼骨图来看，他并不是一个正经的生意人，而且杀人对他来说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这种人仇人有很多，所以想要杀他的人也有很多。哎，杜百龙知不知道是齐沧海侵吞了他的鱼骨图啊？你认为是杜百龙杀了他？不可能，他应该不知道，否则也不会让我来帮他查这个案子了。螳螂，既然美伦已经决定放弃遗产，所有的遗产都归二太太所有，我也没有什么好顾虑的了。我决定帮助杜百龙打赢鱼虎图的官司，讨回齐沧海侵吞的这1000万。各位媒体朋友，今天请大家来是有一个重要的消息要宣布。我已经代表我的当事人杜百龙先生，正式向法庭提出控诉，要求追回多年前由已故纺织大王齐沧海以及前警局局长盛廷帆侵吞的价值1000万元的画作《鱼虎图》。齐沧海、盛廷帆怎么会是他们呢？对此，我也感到很气愤。他们俩，一个是警界的楷模，一个是商界的魁首，都是社会的名流，却没想到，他们竟然做出这种事。请问你们是否掌握了确凿的证据？当然。能透露一下吗？请大家再耐心多等几天，在法庭上我会将一切公布于众。当然还有一点，请大家一定要相信，我所打的官司从来没有输过。你们动作快点儿，别那么磨磨蹭蹭的。天黑之前赶紧给我搬走，我不想在我们家还看到你们两个。你说话给我注意点。小三，我们走，我也不想在这个地方多留。冯大勇，你还敢来？给我滚！对不起了，我是来让你滚的。喏，看清楚，这是法庭的传票，拿着。法庭传我干嘛？杜百龙状告你们齐家侵吞了他价值1000万的鱼虎图，你作为齐家财产的完全继承人，就成了第1被告。杜百龙？哈，你不会连杜百龙是谁都不知道吧？没关系啊，到了法庭上介绍给你认识。还有，在判决下达之前，你们齐家的所有资产都要暂时冻结，所以，请你也赶紧收拾一下。到外面找间小旅馆暂住，这里要查封。上海大都会拍卖行首席鉴定师以及北平10位权威收藏家为这幅鱼虎图做了共同的估价，它现在的市场价格是法币1000万。这里是相关的资料。
所以我代表我的当事人向齐家所要求的赔偿是法币1000万。不是还有个盛廷帆吗？凭什么让我们家来赔这个钱啊？盛廷帆已经死亡，而且没有留下任何财产，所以我们有理由相信，当年齐沧海与盛廷帆合谋所获得的利益都由齐沧海一人获得，所以今天也应该由齐沧海一人来赔偿。你这就是胡说八道！当年的事儿谁说得清楚啊？你这个人太黑了，你帮那样的人打官司，你能有什么好良心啊？法官大人，我抗议被告对我的出言不逊。被告，请注意用语。我今天还就是要把话说清楚。我的先生刚刚过世，你们这帮人就合起伙来欺负我一个寡妇。你说你们一个个都安的什么心啊？哼，你们就是想看我身无分文是吧？被告，请注意，这是法庭。我才不管这是不是法庭呢，我就是要让大家跟我评评理。被告，安静。夫人，如果你不愿意通过法律解决这个事，那好，我们私下解决，你看怎么样？白道方式你不喜欢，那就用黑道的，我奉陪到底。控方，不允许在法庭内使用恐吓语言，请你保持安静。法官大人，这里是当年齐沧海和盛廷帆一起吞并鱼虎图的假账。被告，你还有什么话要说吗？我想说，就算他生前犯过错，那也不能让我一个寡妇来给他赔钱吧？因为你是齐家的财产继承人，而齐沧海生前的财产都是通过不法手段从原告杜百龙先生那里得到的。由于控方提供的证据充分，可以认定齐沧海生前与盛廷帆合谋做假账，侵吞了拍卖鱼虎图所得的款项，计1000万法币整。本庭宣判，由齐沧海死后留下的遗产中划出1000万法币，用于赔偿杜百龙。老爷一共遗产就没有1000万，你让我拿什么赔？由于齐沧海的遗产合计不到所需赔偿款额1000万法币整，所以本庭宣判，由杜百龙全数继承齐沧海之所有遗产，以尽可能的补偿原告的损失。退庭。不错，这房子不错。那以后我搬来住好了。朱律师，齐沧海名下的公司，跟他在银行里的一个保险柜，都转到我的名下了吗？都已经完成了转交的手续。哎，不用给我看了，我又不是搞经济的。你简单的跟我说，他的公司现在值多少钱？好的，我看看。怎么了？齐沧海名下的公司已经资不抵债了。什么叫资不抵债？资不抵债，通俗点说，就是这个公司已经1分钱不值了，还倒欠外头很多钱。胡说！齐沧海是纺织大王，他的公司怎么可能不值钱呢？可是从文件上来看，确实是资不抵债了。放屁！杜先生，那您自己看。什么？不可能的！你为什么不早告诉我？我请你来干什么？这也不能怪我呀，这些文件都是黄雀律师转交给我的，我也是头一回见。那他保险柜的东西呢？在这儿呢，黄雀律师交给我了。不可能的，不可能的，怎么全是欠条？杜先生，杜先生，您就是齐沧海的遗产继承人吗？什么事？您的公司欠我100万材料费，还欠我300多万呢。还欠我的了。齐沧海欠你们的钱，你们找他去还，来找我干嘛？杜先生，
你是他的财产继承人，现在他的公司、他的房子，包括他所写下的欠条，都由你继承了。这钱你不还，谁还？朱律师，他说的话是什么意思？从法律上来说是这样。这个齐沧海真不简单啊！自己死了，还设下一个陷阱。更绝的是，杜百龙竟然还跳了进去。如果说齐沧海早就设下了这个陷阱，留下一堆遗产和债务，让杜百龙来继承，也就是说，他早就预料到了这一天。是不是可以这么说？齐沧海早就做好了自己死的准备。如果他不死的话，就没有遗产继承的问题了。他早就做好了死的准备。她是你最爱的女人，但她却背叛了你，跟一个管家私通，还怀上了孽种。不要再说了，住口！作为一个男人，你没有生育能力已经够可怜了，没想到你还要帮别人养大这个孽种，你这顶绿帽子太绿了。不要再说了！你以为这个女人爱的是你吗？不，她爱的是你的钱。你给我滚！滚！你以为当年的事情已经过去了吗？不，一个人只要犯了错，一辈子都会有污点。现在杜百龙出来了，他迟早会查到你，到时候不用他动刀子杀你，社会舆论就能让你身败名裂。大妈红杏出墙，二妈只爱自己的钱，女儿又不是自己亲生的，这样的家庭，对齐沧海来说还有什么意义可言？而且他肯定知道杜百龙正在追查于虎图，只要真相大白，他与盛廷帆当年的所作所为一定会遭到杜百龙的报复。在这样内忧外患的情况下，齐沧海必定是惶惶不可终日。唯一能解决所有问题的办法就是死。哎，这里禁止吸烟。我不抽烟，我没有灵感。装腔作势。好了，你的案子已经结束了，剩下来是我自己的事情，你可以回去了。哎，你搞搞清楚好不好？这是谁的办公室啊？我走。不好意思啊，开玩笑的嘛，做习惯了，别那么认真。哎，等等，还有，这个案子既然我已经参与了，我一定要坚持到底。谁让我的做事风格是有始有终的呢？有始有终，别添乱了。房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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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房租啊，我答应让你参与这个案子，不过一切都得听我的，嗯。再说吧。来，先谈一谈，你有什么灵感？你想知道是吧？好啊，我告诉你，我大胆的推测，齐沧海葬身火海，完全是自编自导自演。目的、理由、动机，很简单，他就想死。那他到底是真死还是假死？这个嘛，也是我正在想的问题。被封了。杜百龙现在欠着一屁股的债，这个房子拍卖后也要用来还债。这杜百龙也真够倒霉的。这叫做恶有恶报。进去看看吧。
说过了，螳螂，这个地方自从齐沧海死了之后，被勘察过很多次了，根本就没有线索，你来也是白来。哎，我跟你说啊，我们之前没有想到齐沧海有可能放火烧死自己这一层，现在来一趟啊，有可能可以发现新的线索。我总觉得这里阴森森的，不宜久留。有我在，你怕什么？窗帘吓成这个样子。哎呀，我都跟你说过了，这边没有线索，就算有线索也都被烧光了。我觉得我们不应该在这边浪费时间了，我们应该去墓地。墓地？对，我们应该打开棺材盒，挖出尸体，看看那个尸体究竟是不是齐沧海。我说你们女人也真够狠的。我还不是为了破案。我容易吗？你是不容易，但是你这个主意啊，有2个问题。如果要挖墓地的话，动静太大。你想想，如果要齐沧海没死的话，那不是打草惊蛇？再说，那具尸体已经烧焦腐烂了，根本认不清是谁了。以我的直觉来看，真正的问题还是出在这栋别墅里面。哎呀，可是你的直觉准过吗？哼，你懂什么？在这儿了。我发现一个问题了。什么问题？你数数这面墙里面有几块木板，我数外面的，快。我试试。快。 3、4、5、6、7、8、9、10。7、8。怎么样？几块？好像是8块。我这边有10块。你不觉得奇怪吗？同一面墙，为什么两边的木板会不对称呢？ 啊！
早跟你说了吧，会有新的线索。也不知道这个地道通到哪里去。来，真没想到，齐沧海挖了这么深的一条隧道。看来他为这个计划已经准备了好几年了。难道他还没有死？当然，他已经金蝉脱壳了。看来他为这个计划已经准备了好几年了。难道他还没有死？当然，他已经金蝉脱壳了。这个计划太厉害了，简直是天衣无缝，让所有人都以为他死了，但事实上他并没有死。有一点我不明白，被烧死的那具尸体是谁啊？你想想，在上海，任何一个有钱人要买一个活人都非常容易，更何况在太平间里买一具尸体。也就是说，他从太平间里买了具尸体。没错，这具尸体只是障眼法而已。齐沧海用了瞒天过海、金蝉脱壳的方法，我相信他现在已经转移了所有资产，过着无忧无虑的隐居生活了。他转移了财产，把所有债务都留给了杜百龙。这个齐沧海真的是太厉害了。杜老板，不好意思啊，是这么的，过去齐沧海跟我们有几笔生意的款子到现在还没付，我看是不是您先把这个账给付了，好吗？欠你们钱的是齐沧海，是吗？那干嘛来找我帮他还呢？你这是什么话？齐沧海欠了我们这么多钱，他现在人已经死了，你既然继承他的遗产，我们不问你要钱，问谁要钱？说什么呢？别，不能这样，杜老板，我们也没办法。别，杜老板，我们这帮兄弟们都是小本生意，现在生意又不好做，我看您还是通融通融啊。我杜百龙在江湖上行走那么多年，一直都是以义字当头。对该负的责任，我会独立承担。给我点时间，如果你们还相信我杜百龙，先回去，等我消息。杜老板，那我们先回，等您消息啊。杜老板得罪了啊！
龙叔，您是不是最近有什么事儿啊？是不是为了齐沧海遗产的事儿啊？齐沧海他妈的那个王八蛋，人死了，却留下一屁股债，要我来帮他还，没那么容易。哦，最近生意怎么样？龙叔，你看是这样的，没有你，就没有我阿荣今天，就没有我阿荣现在坐到这个位子上，所以我的一切都是你的。但你也知道，最近警察盯咱们盯得比较紧，生意流水做得也不好，所以我那点钱没什么用。哦，不过龙叔，听说齐沧海有块墓地，很值钱的。一块墓地能值多少钱呢？那不一样呀，那块墓地地处黄金地段，圣桥之路，面积又大。哦对，听说齐沧海买这块墓地的时候花了不少钱，哎，现在可是风水宝地，市值翻了20多倍。龙叔，你想想，齐沧海所有的财产都是由你来继承，墓地你的。哎，齐沧海活的消息千万不要泄露出去，尤其啊，不要让美人知道。我有数的。哎，我觉得你非常没数。你每次看到美伦的时候，两个眼睛就冒光。我很专业的 ，OK。狼哥，只要你相信我，我不相信你。啊？嘿，哎，螳螂，既然齐沧海没有死，他现在会在哪？人家计划了几年才完成的计划，肯定不是那么容易让我们知道的，所以我们光用猜的，根本猜不到。那你现在打算怎么做？没什么打算了，不过这个报道挺有意思的。什么？杜百龙连墓地都要拍卖，他穷疯了！完蛋了！要是让我的美伦知道这个事情，她肯定要阻止杜百龙的。哟，齐家大小姐，稀客稀客。喝茶。我今天不是来喝茶的，我是来跟你谈判的。谈判？我杜百龙从16岁开始就在码头跟人家谈判。今天你来到我的地方，跟我谈判，你以为你是谁呀？今天非谈不可。好，那你想谈什么？我不许你拍卖我爸爸的墓地。那你手下有什么筹码？我没有什么筹码。手上没有筹码怎么谈呢？那就别怪我了。你老爸留下来的所有东西，现在都属于我了，包括他埋在地下的老骨头。我喜欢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从古至今，就算心肠再狠毒的人，都不会去掘人家坟墓。你怎么动得了手？还轮不到你教我怎么做人。要怪你老爸，要不是他害我，我也不需要走这步。我求求你，世界上任何一个女儿都不希望爸爸到了九泉之下还被人打扰。我希望你能体谅体谅这种心情。我求求你，只要你答应不动我爸爸的墓地，我以后赚的钱我统统给你。好，我让你去卖，你去不去？那不行。那不就得了吗？我告诉你，那块墓地我已经卖给一家英国的地产公司，合同也都签好了。你走吧。杜百龙，别闹，你走吧。
你看，这周围的环境，以你的估计，大概值多少钱？我看给你300万，差不多吧。阿勇，过来，你从这边挖啊，然后你去把那个……不准拆！哎，美伦，你走开！你干嘛？你有没有良心啊？有没有人性啊？我就知道你会死缠着不放。别以为只有你受委屈，我比你更倒霉。我只是想拿回我自己的东西，却没想到，他死了以后，留下一屁股债，要我带他去还。我不管，我就是不准你拆我爸爸的墓地。把他拉开！哎，你拉我干嘛？去救美伦啊！杜百龙只是吓了他而已，吓得也不行，他现在需要我们的支持。我支你个头啊！别破坏我的计划。什么计划？我不走！放手！住手！齐小姐，那个猪头怎么也来了？谁知道他又耍什么花样？是不是？赶紧走了！冯队长，你是个警察，你跟杜百龙狼狈为奸，你不觉得可耻吗？这块墓地已经是我的财产，你抱着不放，你就是犯法。法律也讲人情，如果是你爸爸的墓地，你会让人拆吗？我爸还没死呢。好了好了，你们俩都别吵了。这件事情，我自有定论。这个地方的风水确实不错呀。作为一个死人的家，是有点可惜了。不过，杜先生，您从这块墓地获得了那么大的利益，您是不是也分出那么一小点儿，帮这位可怜的弱女子风风光光的把墓迁走呢？凭什么要让我帮他另找墓地？这是我爸爸生前定的墓，我没有权利同意拆迁墓碑。哎呀，我说你们两个各让一步，好不好吗？不行。冯大勇，如果你再不把他拉走，我就向你们局长投诉。杜先生，你看到了，他自己不走，我有什么办法呢？他已经犯了法，你作为一个警察，不能坐视不理吗？好。美伦小姐，你都听到了，不是我不帮忙哦，赶紧走吧！啊，东东，上来，把他带走。哎，你干什么你？我不会让你们砸墓地的。如果你们要砸墓，就连我一起砸死吧！哎呀，你这是干什么嘛？这，哎，不要拍照，不要拍照！太好了，记者来了，这个杜百龙他们也不会乱来了。美伦今天应该没事了。美伦现在需要我的安慰和支持，我先去了。吃什么吃啊？好好待着。我说你们这些记者朋友说话别那么毒，行不行？记者朋友们，现在冯队长已经跟杜百龙狼狈为奸了。你给我闭嘴！我才是受害者。齐沧海死之前留下一屁股债，现在要我来帮他还，你们说这是什么道理？什么道理啊？我只是个弱女子，我唯一的心愿就是保护爸爸的墓碑。他们那么多人欺负我一个女孩子，难道他们还有理了？哎呀，哎，记者朋友们，你们不要被他可怜的外表迷惑了。现在违法的是他违法了。大哥，你在看什么？没什么。哎，谢法官，谢法官，请问你对这事儿有什么看法？美伦小姐，节哀顺变。我今天来是要拜祭一下我的好友齐沧海先生，可是我却看到这一幕，我真没想到，现在上海的警界竟然如此堕落，居然丧心病狂的要掘人墓地。谢天红，你可不许乱讲话啊！我们是在依法办事啊！你懂什么是法吗？世间为什么有法律？就是为了让人们在法律的监督下更善良，让生活在法律的保护下更加安全。可你们呢？你们完全曲解了法律的意义，你们是用法律掩盖自己的罪行，用法律欺压自己的市民。好，哎，说得好啊！你们鼓什么掌？你们，季连红，你这是当众诽谤，我要告你诽谤。冯警官，你这是威胁吗？不是这个意思。女儿啊，
你这样做，杜百龙是不会放过你的。现在整个上海滩都知道了，杜百龙他不敢乱来的。杜百龙他是杀人不眨眼的黑帮，他才不管别人的感受呢。目的是要紧，可是你的安全更重要。妈，女儿的安全不会有什么问题的，你别再胡思乱想了啊！女儿啊，妈妈只有你一个人，你可不能。女儿跟你保证，绝对不会有什么问题的，你相信我。妈，爸从小到大都把我当亲生女儿一样抚养，在我心里，他就是我爸爸。女儿保护爸爸的墓碑，是应该做的事情。女儿，都是妈妈不好，都是我的错。谁都没有错，谁都没有错。我们干什么你应该知道。你们是杜百龙派来的？对，你很聪明，那就识相一点，不要再管那块墓地了。请你们转告杜百龙，叫他不要再做梦了。这块墓地本来就是我们家的，只要我还活着一天，我不会让他拆墓地的。那就对不住了，我得画了你的脸。跟我走。走。你带我去哪里？走。你带我去哪里？梅伦小姐，梅伦小姐，你不要害怕，不要害怕。孩子，我是不是吓着你了？你不要害怕，我就是费根啊。费根先生，你为什么要救我？我看了报纸，你为了保护父亲墓地，不惜牺牲自己，让我很感动。但是我知道，杜白龙一定会来报复你，所以我就派我手下去帮助你。那真的谢谢费根先生了。不用谢，梅伦小姐，来，坐吧，坐。费根先生，您找我过来，还有什么别的事吗？我虽然是一个生意人，但是杜白龙的恶名我早有耳闻。他这个人不达目的
是不会罢休的。所以，关于墓地的事情，我希望你不要跟他硬拼硬。费根先生，谢谢你的好意，但这次事情我绝对不能屈服。我会跟杜百龙抗争到底，直到我死。一块墓地，你至于这样吗？这是我爸爸的墓地。费根先生，要是没有什么别的事情，我先走了。哎，等等，你不要怕，梅兰小姐，要不然这样吧，我出一笔钱，你把那墓地买下来好吗？费根先生，你开什么玩笑？我没有开玩笑。你看，这是500万法郎的支票，你把它拿去，把墓地买下来，才不要跟杜百龙硬拼硬了。不行不行不行，这么多钱我不能要。梅兰小姐，你的作为让我重新认识了这个世界，这是你应该得的呀。费根先生，您说的太严重了。一点都不严重。螳螂，这500万是你应得的。来人！不用喊了，你的手下已经被五花大绑了，根本动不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费根先生，您刚才说美伦保护墓地的举动，让你重新认识这个世界。既然如此，你还这么骗他，你这么做对他公平吗？你这话什么意思啊？我不清楚。你非常清楚，知道我在说什么。这件事情，我不希望是由我来揭开，我希望是由你自己来向美伦坦诚。你们到底在说什么啊？这件事情最无辜的就是美伦，难道你忍心一直隐瞒下去吗？你们是怎么知道的？你别着急，这件事我会慢慢跟你解释的。不过得先麻烦你，先把你的面具给拿掉。美伦，活着，你却不告诉我们，你怎么忍心让我和妈每天为你那么伤心？让我来替你回答吧，你不介意吧，齐先生？你父亲认为全世界的人都背叛了他，但是这些天来，他发现他错了，他完完全全错了。哪里错了？你父亲啊，早就想死了，妻子背叛自己，女儿又不是自己亲生的，侧室又只爱自己的钱，这样的家对他来说完全没有任何意义。齐先生，我知道，生活对你来说就像是一杯苦茶，你想要解脱，却没有那个勇气。直到杜百龙出狱之后，你才发现你自己必须要展开行动了。
盛廷藩的死，让你的父亲兔死狐悲，因为他知道总有一天，杜百龙会发现，当年侵吞他财产的，除了盛廷藩之外，还有你自己。于是，你为了躲避杜百龙的报复，也为了躲避这个不温暖的家，你设定一个完美的计划。这个计划就是让自己死。首先，你在床头放了匕首，还有恐吓信。你的目的很简单，你就让大家误以为这是一场绑架案。这怎么回事？随后，你安排了3个绑匪，还有你的司机，制造了一场绑架案的骗局。你认为家里面没有人关心你，也没有家人愿意用赎金来救你，于是你被绑匪撕票，就顺理成章，你可以从这世界上消失了。可是没想到，美伦想尽办法凑赎金，还有我的出现，你没有想到我的侦探技术是如此高明，可以把你从绑匪的手里给救出来。这一切的一切都破坏你的计划了，于是你不得不使用你的备用计划，那就是放火烧死自己。假死之后，你用了费根的身份重新做人。这个费根是你多年来苦心经营的一个替身，他有着自己的社会身份，他是一个被烧伤而不太与人来往的收藏家。他的身份是完美的，永远不会有人发现费根是一个不存在的人。戚先生，你这个计划可以说是毫无破绽，可是在这里，你犯了一个错误。你死了之后，表面上是留下一堆的遗产，但实际上，你留下的是一堆的债务。我知道你为什么这么做，你想报复你的家人，你想让那些争夺你遗产的家人，最后得到的都是一笔债务。第二，你想陷害杜百龙，所以你故意留下张律师这个破绽，让我从张律师那追查到你侵吞了当年杜百龙的鱼虎图。杜百龙为什么会打赢官司？你故意让他打赢的，因为唯有这样，你才可以把所有的债务全部丢给他。哼，戚先生，这一切都很完美，一切都如你所愿。只不过，太过完美的事情，就会遭人怀疑。我就会从这里开始怀疑你并没有死。不过你还是成功了。就算我怀疑你，我也不知道你藏在哪里。只可惜了，美伦保护墓地的举动，把你的一切计划全都给打乱了。接下来，还是让我自己说吧。我以为，当美伦知道我不是她的亲生父亲以后，她不会再认我这个父亲。但是我万万没想到，她不但认我这个父亲，而且还拼死的保护我的家墓。当我在暗处看到这一刻时，我就认为我的生活中不会是一片黑暗。美伦就像一盏明灯，只要她在，我的生活中就充满着光彩。那一刻开始起，我就决定我要帮她，我不能看着杜百龙去威胁她。戚先生，我也跟你一样，我也在暗中观察这一切。美伦的一举一动，我都看在眼里。我相信，你不是一个狠心的人，你不会不见美伦的。我说的对吧？所以，你就跟踪我的女儿找到了我。没错。虽然我揭穿你的骗局，但是我想，你心里面应该没有恨意，而是一种满足感吧。你说的没错啊。虽然我的计划失败了，可是我
找到了一个女儿，一个虽然不是亲生，却更是亲生的女儿。我有什么不知足的啊？美伦，女儿，你知道吗？爸爸这生中最大的遗憾就是没有生育能力。可是，我却发现，我一直有一个真正的好女儿。爸爸，你不要再说了，我都不怪你，我都不怪你。美伦，爸爸。梅伦，你知道吗？爸爸已经把我所有的财产都转到费根的账户上了，而且我已经把这些钱又转到你的账户上了。我用不了那么多钱，你自己留着吧。傻丫头，什么你的我的，我们不都是一家人吗？爸爸想好了，你我还有你母亲，我们一家3口，我们去法国。法国？怎么，你不想出国吗？不是的，只是有点突然。哦，是，这确实有点突然。可是你知道吗？爸爸不能在上海久留啊，所以我决定，我们明天就走。明天就要走了？那我回去跟妈妈说。好。你爸爸还活着，哎呀，太好了，太好了！女儿，怎么了？你怎么一下子心神不宁了？没有啊，我只是在想去法国的事情。是不是舍不得上海，舍不得那个侦探啊？那你想到哪里去了？女儿的心思啊，妈妈早就知道。不过，你爸爸的事毕竟没有过去，你还是要跟我们到国外去，等待一段时间，等人们淡忘了这件事，你再回来，好不好啊？去哪儿？杜百龙，你是怎么找到我的？哼，从一开始我就不相信你会被火烧死，所以我就一直盯着齐美伦，你的好女儿。那既然你找到我，那这样吧，我把所有钱都给你，你让我走怎么样？钱？哼哼，我杜百龙开始出来混的时候，曾经对自己立下过一个誓言：凡是害我的人，我绝对不会放过。所以今天我特地来送你一程。爸，女儿从小到大都很淘气，不听话。从来不知道你心里有那么多烦恼的事，现在知道了，也来不及了。对不起，爸。美伦，你别难过，你已经做得够好了，不要自责了。如果我多关心一下我爸爸，多跟他聊聊天，聊聊心里的事情，他也不会到今天这一步。爸，你现在到了天堂，不要再想这些不开心的事了，要开开心心的。
杜百龙，我要你给我爸偿命！奇怪了，你要我来偿命？哼！你们都听见了啊？帮我评个理啊！杜百龙，你装什么蒜啊？你是哪根葱？杜百龙，你干过什么？你心里清楚，这里不欢迎你，你走吧。别的我不清楚，但我知道，沧海兄已经生无所恋，现在他死得其所，我也替他高兴。我跟你拼了！美伦，别激动。杜百龙，不要以为你的罪行就可以瞒天过海，总有一天，我一定会抓到你的证据，将你绳之于法。黄律师，法律上来说，齐沧海是葬身火海中。难道你还能证明我杀死一个已经死去的人吗？说完没有？说完就快滚！等等，美伦，你别难过。杜百龙这样的人，法律治不了他，老天一定可以治他的。谁说法律治不了他了？连杜百龙自己都说了，从法律上来说，齐先生已经死了，杜百龙怎么可能杀死一个已经死的人啊？他犯下那么多罪名，总有一天，他会罪有应得的。这次都谢谢大家了。美伦，我们大家都是好朋友嘛，干嘛那么客气呢？螳螂哥，哎，你们俩注意男女有别啊！啊！哎，美伦，是这样的，作为好朋友，我在想，有件事情，该不该跟你提？螳螂哥，我们都是好朋友了，什么都可以提的，你说吧。是吗？是这样的，你父亲的案子呢，已经告一段落了，我在想，是不是那个侦探费的事儿？哦。对啊，我上次只给了你定金，我还没有给你结余款呢。对呀，就差那个余款来付房租了。我跟你说啊，要不是那女人逼得紧的话，你晚点给也没所谓的嘛。可是，我现在已经没钱了。没有钱了？美伦，你开什么玩笑啊？我知道你父亲把秘密账户的钱全部汇给你了，你现在啊，不是没有钱，你是超有钱。是，我全都捐了。捐了？捐给谁了？上海市的孤儿。捐给孤儿啊？那是好事，爱心嘛。不过难道你连一点都没有留下吗？嗯，一点都没有留。你没发烧啊？我说美伦，你别跟我开玩笑了。你父亲留下300万美金，这么多的钱怎么可能捐出去啊？就算捐出去，也没人敢收啊。美伦，那你的生活怎么办呢？我准备自力更生，找工作养活自己。好，我支持你。我支你个头啊！美伦，做好事是对的，但是你也没有必要把所有的钱都捐出去啊。我父亲以前做了很多错事，我想用这笔钱帮他赎罪。我想他如果活着的话，他一定会同意这笔钱处理方式的。我不同意。美伦，你马上到孤儿院把钱全部给我拿回来。螳螂哥，捐掉的钱拿不回来了。那你起码拿回一半吧。已经捐掉了，1分都拿不回来了。那你帮我把侦探费拿出来嘛。螳螂哥，我一定会努力找工作，努力赚钱给你的，你放心吧。我放什么心啊？你一个大小姐，你会什么啊？你找什么工作啊？你告诉我。狼哥，逼一个小姑娘，你于心何忍啊？你干嘛？我拿回了侦探费，我有错吗？哎，螳螂，你刚才还跟美伦说我们是好朋友，我们是好朋友，怎么一提到钱，你这个人就翻脸不认人啊？螳螂哥，我就算不吃不喝，我也会还清的，你放心吧。好，美伦，我看错你了。我头好痛，小三扶我。螳螂哥，我头。哎呀，没事的。没事了，没事。螳螂哥，你没事就好了。他经常这样的，没关系。喂，我侦探费啊，还钱！
欢迎啊，欢迎！你好，你好，玩得开心啊，随便。哟，二位你们好，你好。听说你的船运公司现在发大财了，哎呀，都靠你们鼎力相助啊！你们随便啊。哟，梁老板，哎，你好，你好，你好，两位不是能来，玩得开心啊！哟，大勇哥，你把我带到这种场合来不合适吧？有什么不合适的？哎，我说你小子，就缺这种开开眼啊、见见世面这样的机会。以后跟着我混，这种机会大把的。你们公司股票大涨了，发财了，大家发大家发。张华董，哎呀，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哎呀，你今天气色真好，好说好说。华董，来，我敬你杯。请自便哈，玩得痛快点。哎，一定一定。张华董，我去说句话。天公，今天是招待酒会，不谈公事。去和太太跳舞吧，跳舞吧。张华董，我知道警察局长的职位空悬很久了，我认为你该决定人选了。